我们临床上最怕遇到的就是右下腹痛、盲肠炎这件事。所以盲肠炎在我们医师毕业的时候的国考前的那一种模拟考题，盲肠炎也常常是热门考题之一。那但是有时候偏偏右下腹痛又不单单只是盲肠会发炎，有时候也遇到一些罕见疾病，像库隆氏症这个疾病。我曾经有过一个25岁的男生，他本身是研究所的学生，那因为可能也在赶一些毕业前的论文，所以他常常熬夜。所以他大概每2个礼拜就会来看诊，因为他嘴巴里面满是一些溃疡。一般我们传统看到一些溃疡，感染性的或非感染性的，大概都1公分以内。他常常都是这样2-3公分。那如果把嘴巴画9宫格，他可能135或246这样子。他大概2个礼拜就换一个区域。那这次他又来了，然后我就问他说：“你怎么又来了？不是建议你要留意一下你的作息吗？”这个时候他就说没办法，实在是压力太大了。他又再来，我再帮他局部治疗，喷药、抹药，让他比较舒服一点。离开前他特别提到，吴医师这次你可不可以帮我加一点肠胃的药？我说你怎么了？他说他3天前才刚去看病，因为那时候他右下腹痛得很厉害，但是因为医生帮他检查又不是很典型，重点是他不断的在水泄。而且有轻微的发烧，带了一点点血丝。那医生提醒他，你可能是感染性的一些肠炎之类的。但是因为他有上网去查，他觉得右下腹痛好像就是盲肠炎。那我也帮他做一些检测，摸起来他右下部的位置确实有一个比较纠结在一起的肿块哦。再搭配他黏膜的一些症状，还有他一些刚上述的一些比较特别的一个情况。那时候就想到会不会是比较特别的一些免疫疾病，就像是库隆氏症，我们叫这种发炎性的肠道的疾病。那建议他可能要再去做进一步的肠镜的检查。克隆氏症会一直落腮是吧？他会常常落腮，他有些时候会好，有些时候又来。对，后来一检测，他在肠镜里面就在盲肠它上面那个位置，其实重叠的位置啦，难怪他会觉得像是盲肠炎。它刚好里面有进去看到，你会看到很多，因为它是呈现长期慢性的发炎，所以它黏膜就变得特别肿，它有点像鹅卵石一样的一个形态。一切片，它也就证实了它是一个罕见的一个库隆氏症。那库隆氏症原因很多啦，遗传性的啊，免疫疾病啊。然后或者是他肠道的正常菌丛整个乱掉，所以其实原因不是那么明确。亚洲人其实很少啦，所以后来就是把它转介到就是消化科的专家，那他们就开始用类固醇啊，用免疫调节剂啊，甚至有些人还会需要严重症状还需要动用到生物制剂的治疗。我比较好奇，你是耳鼻喉科，他为什么肚子痛？他先从嘴巴溃疡。其实耳鼻喉科，其实黏膜类的疾病，风湿免疫科的疾病或者一些罕见一些免疫类的疾病，常常都在黏膜上有一些症状。然后所以说他们很常第一件事，因为嘴巴是最容易不舒服的，就会来找我们。我想说，所以就必须要抽丝剥茧。还有一个问题哦，这个大家为什么有的人会盲肠炎，有人不会盲肠炎？是因为什么情况会造成盲肠炎？就是我们一般讲阑尾，其实我们讲盲肠，其实应该是大肠的一块，阑尾才是真正我们讲的那个盲肠炎，应该叫阑尾炎。那因为这个其实它很细，那其实你只要进去的动脉血过得去，但是你的静脉回流或淋巴回流出问题的时候，或者是管腔被塞住的时候，它就可以阑尾炎。像刚刚那个永烈讲的那种，它其实如果小块的粪石掉到那个阑尾的管腔，它也可以变成阑尾炎。所以滚进去滚出来也可以。那像刚才讲的很多疾病，包括那个克隆氏症啊，或者是任何肠道，所以我们也常常听到就是说肠胃炎一段时间之后变成阑尾炎，然后就说前1个礼拜一定是误诊，其实不是，就是比如说你沙门氏菌感染什么等等，然后你肠胃炎发炎的很厉害，造成你淋巴的水肿。那因为像比如说你就想象嘛，你的手臂啊手淋巴水肿还好，可是你这个小指淋巴水肿的很厉害的时候，你可能这个小指就肿起来。这时候你阑尾炎就发生了。那因为阑尾炎跟其他的肠炎的差别是在于，肠道怕的就是破，那阑尾炎因为阑尾很细，那一肿起来它就很容易又很薄，有时候肿起来就破掉了。所以才说阑尾炎是一个需要紧急开刀的这个事情。可是以前大家都说阑尾炎都没有什么作用嘛，事实上后来医学说它有，以前大家这样讲，可是后来医学报告又说好。它是一个淋巴器官，但是以现在来讲，的确他已经生病了，你还是要断尾求生啊。对，但是或许以后更精确的医疗，曾经也有人是这样说啦，就
就是说，当你以后你输尿管哪一段出问题的时候，阑尾可以拿来变成输尿管的移植的替代物其中之一个。那不是尿道痛起来了？没有，这只是当做那个管道的桥梁啊。那但是现在来讲，它是一个淋巴器官，就有点像扁桃腺或什么。那你如果真的已经引起你的生病的时候，其实你真的该拿还是要把它拿掉。是，了解。以为感冒发烧，其实感冒呈现种类很多啦。对不对？我们一一来探讨。我之前有一次生了很久的病，印象很深刻。一开始我也是症状就是很像一般的感冒，我就是咳嗽，然后发高烧，然后咳到最后就有很浓的黄痰，然后就有时候是睡觉以外的时间全部都在咳嗽，然后高烧一直不退，是到那种39.8度那种很夸张的高烧。然后我就去看医生，医生就开了抗生素什么的给我，我就说那应该是一般感冒。然后我就吃了2-3天之后，想说。我为什么还是一样不舒服？因为照理来说，可能吃了1-2包药之后，我就会比较好。然后我就再换另外一间诊所，想说是不是那个医生那个判断有错误，我就换第2间。然后换第2间之后，他就一样开了另外一种抗生素给我。我就想说，哦，好，那可能是我吃错抗生素了，我就再吃了3天的抗生素，等于我吃了快1个礼拜抗生素。但我那个高烧就是持续的不退，一直维持在39点多度，就是已经不舒服到我是一直睡在我们家1楼客厅，然后我房间在2楼，我一直上不去我的2楼，我就一直睡在我们家1楼客厅，然后我室友很严重，然后我室友还背我上去2楼，我自己就是有点就是。对我有影片，然后我那个时候已经就是不管我自己长什么样子，就是每天都在生病，然后我就睡客厅的地毯，太丑了。后来我们就受不了，因为已经维持太久了，然后后来就跑。你自己拍对不对？对我自己就是他背我。我刚看那个画面，好像一转角楼梯已经没空间，他还给你拍啊，原来是自己。因为我觉得太荒谬了，我就一直自拍，然后我就想说不行，那我想说该不会很衰就得流感吧？因为高烧不退，然后每天就是然后就是喘不过气，很夸张。然后我就换了第3间诊所，是有做快筛的，想说快筛下来会不会就是流感这样？就那个医生一快筛下来就跟我说。哦，你这小朋友得病呢，你这梅将军呢？然后我就说没有听过这个名字。梅将军，对，我就说为什么会得这个病？他就说照理来说这是一个小朋友比较容易得的病，然后可能是小朋友传染给我的。然后我想说那我想到那个时候好像我那阵子有在教小朋友画画，然后我想说那我是不是那个时候就是被他传染？可是他说照理来说大人应该比较会有抗体，但是可能我那阵子就是比较虚弱，免疫力比较低，抵抗力比较差了。我就被传染了。然后我那个时候我室友还笑说你就是一样跟小朋友一样幼稚才会得这个病，没有安慰我，然后还呛我。对，所以我那个时候就是好不容易换了第3家，他就开了那个专门治梅将军的抗生素给我，叫红霉素。我吃了3天之后就好超多，就高烧什么都退，然后咳嗽也就好很多。那梅将军很特别在于说，它会让你咳不停，又烧，人又很虚很累。有些人还真的会以为，就像刚俊雅提到，他可能以为他得流感之类的。我之前也曾经遇过一个40岁的老师，那他来也是主诉，他咳嗽咳了大概快3个礼拜都没有好。那我一来就说咳那么久了，当然要排除肺部的病灶啊。那你又是老师，然后他提到说，对耶，他常常在写那个白板跟着黑板，他不是用那个粉笔灰吗？我说你吸那么多油，搞不好肺部都会有一些问题，他更不能排除一些肺部的一些恶性病灶。再加上他又提到说，他们班上几乎每个小朋友都中奖，就是咳嗽声此起彼落。我这个时期咳不是吓死人。对啊，我是3年前。我说如果是2020年咳，当然我医生会再问一下有没有嗅味觉异常，是小心一点啊。对，后来他还是配合我们的检测，安排一个胸部 X 光。就胸部 X 光一照出来，发现他整个2侧的下半部都严重的浸润，俗称的肺炎。那奇怪，他又活泼乱跳的，他还是每天去学校上课。这个时候再帮他验血，后来证实他其实得到的就是梅将军的感染。梅将军这个感染很特别，所以我想大家都应该有听过梅将军的肺炎，其实它是一种会走动的肺炎，因为它可以让你整个肺部都严重的浸润，但是它不会影响到你整个肺部的功能，它不会让你很喘。但是像俊雅一样，你高烧的时候人会觉得很累、很虚，因为你也没什么胃口。小朋友比较常见，大概就是会咳到胸痛啊，然后喉咙痛。
那甚至他会有一些恶心呕吐的感觉。对，所以我想大概还是就直接就下特效药，那2天之后他就很明显的就改善。不过这跟脑膜炎有关系吗？以前我乱儿科那个时候，以前还在住院医师那时候，就是我们曾经有遇过一个我印象很深刻，他当初那个时候父母亲带他来的时候，他是一个半岁大的婴儿，就大概6个月大，然后他来的时候呢，就是只是一般的感冒，然后咳嗽，我们以为说他只是普通感冒流鼻水，所以就开一些普通的一些感冒药给他。就后来他吃了3天之后，不但没有改善，而且咳得越来越严重。所以后来他爸妈又把他带过来，我们就把他收入院。就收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发现他的咳嗽声音跟3天前不太一样。他咳出来的声音是咳到那个 ending 的时候会有点啾的声音，就是有点像气喘那样子。然后通常如果你会咳出这种声音的话，基本上就是他一定是肺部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菌，然后它一直不断的刺激他的气管，会造成收缩。然后他一咳就会咳到那个气管整个收缩，就会出现像气喘的声音。那个时候，因为我们那个时候收住院，就发现说他不但发烧，然后有这个声音以外，那个婴儿开始慢慢的就是已经出现意识不清了。就是他已经有点昏迷，我们就是可能帮他打针啊，做一些让他痛的那种动作，他都不会有什么反应。后来我们吓一跳，我们就赶快就帮他做一个那个一些喉咙这边的筛检。最后发现是百日咳的杆菌。其实小朋友在出生6到8周，他就会接种疫苗，然后你在2岁的时候还会再接种一次。可是呢，这种疫苗其实它要看每一个小朋友他的体质，他接受疫苗之后，但是那个疫苗没有发挥很好的效用，所以当大人有得到百日咳的时候，大人可能在他存在的空间咳嗽，他就会有一个飞沫传染，然后就传染给这个小朋友，可是大人可能没有症状。所以这个小朋友就突然变得很严重。不过后来，因为我们有及时发现他是百日咳杆菌，所以就给他打一个相对应就是红霉素那种抗生素啊，然后就有比较好。后来他本来脑部已经病变，然后有失去意识，然后后来有慢慢再回来，就捡回一条命这样子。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